这房子没有独立产权，这公寓没有独立产权。那他卖给你的时候有没有跟你说？没有。书面上也没写？没有，没有独立产权这四个字。小刘当时签了一份按份共有商品房定金协议，出卖人是杭州聚宏置业有限公司。协议注明，他要买的是杭州富阳城际商务中心4幢1001室，该商品房预测建筑面积313.8平方米，小刘购买8.86%的份额，预测建筑面积27.79平方米，总价435501元。小刘作为该商品房的按份共有人之一，可独占使用10区域。这个按份共有你没看到吗？没有，我就当时还是你不理解这个意思。我不理解这个意思，不想买了，因为没有独立产权，我做不了房贷。嗯，对，所以说这房子现在我不买。很多事情都是他以自己的那个，以各种借口来要求我们，达到他所想的一些借口，然后一些编造一些根本就没有的东西。开发商的邹经理介绍，4幢1001室的面积已经超过了300平方，按公寓的相关规定是有独立产权的。小刘购买的份额是分割过的共有产权，按份共有就已经清楚地表明了这一点。至于小刘说的他办不了房贷，所以不买了，邹经理介绍，其实小刘已经跟一位刘女士签了一份贷款委托服务合同，而且30万的贷款已经打到小刘的账户上了。记者注意到，这份贷款委托服务合同的抬头写了“信一，诚信如一”，甲方是小刘，乙方是一位刘女士。小刘介绍，这位刘女士就是信一公司的，但记者发现这份合同上并没有盖公司的章。小刘还说，刘女士已经让自己把贷款还回去了，而且还承诺会退还5000元服务费。你承诺我的是把这个钱还回去，然后你把我的该手续费还给我。昨天晚上你承诺我有录音在的。你有录音，我这个贷款已经给你办下来了，我每个客户都像你这样子，是吧？你放下来之后都来找我退款，那我还做什么生意啊？但是是您给我打的电话让我把钱退回去的。你这个钱本来就要退回去的呀，你这个资金本来你用途又不明，你肯定要退回去的呀。刘燕你好。你好。我是1818黄金眼的记者。那个我看到他跟你签的那个贷款的那个协议是他跟你个人签的吗？还是跟你公司签的？怎么了？这个贷款协议怎么了？我看到没有你们公司的公章嘛。刘女士挂断了电话，再拨过去就不接了。小刘介绍，那笔30万贷款的违约金他跟银行已经沟通好了。违约金的话我跟那个银行有沟通好了，他就是收了我一个利息，就是多少利息呢？有300多。300多块钱。嗯。小刘说，这位刘女士是开发商的业务员推荐的，他认为对方这么做根本没有考虑到贷款的利息要比按揭的利息高得多。这跟我这边其实没什么关系。那信一跟你们有合作吗？没合作。基本上就是口头推荐业务员，有些可能跟这家贷款公司关系好，可能会口头推荐。是你们业务员有可能是口头推荐？公司之间的整体合作是没有。开发商的邹经理认为，在这次交易中，关于产权问题，那份按份共有商品房定金协议已经写得很清楚了，开发商的操作没有什么问题。如果小刘一定要退房，就得承担违约责任，开发商可以按约定没收20000元定金。我们也抱着解决这套房子的事情去处理的，包括你这套房子你一直没有个处理结果，我这套房子也不可能拿出来卖，对，是吧？那拖着也是拖着，我的建议反正就是，譬如说20000定金啊，你们不要全部收，适当的少收一点行不行呢？如果我这边要退，那就是全退了，如果不退，那就是一分不退了。目前双方还在协商中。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